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修华严二字梦境还原观》第二十面。咱对倒算第四行念起啊，看起三者心境秘密圆融观，圆心者为无碍心，诸佛正知依性发心。应者为无碍境，诸佛正知依性净土，为如来不生也所依净土圆融无碍。这段文内面的语处。咱伫头前啊，有两摆啊，学过咯。今仔日咱要来看即个论文啊，是即大段。六种观内面的第一，业境归心，真空观，这是心。境呢，是第二段内面中心。现境妙有观，心是真空，境是妙有。真空妙有是一，毋是二，这叫做无碍。这毋是传说，嘛毋是推想诶，伊是真正证着诶。啥人证着咧？诸佛证着诶。这个所在诸佛，毋是讲真多真多佛，真多真多佛，当然也是诸佛。这个所在诸佛，就是《华严经》内面所讲的，所住异相啊。是在一位发心大师，这是诸佛。当然也个包括第四十二个位次，究竟即佛。头前四十一个位次是分证即佛，因也无达到圆满。如果对禅宗内面来讲呢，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，伊迄个成佛，也是讲即个四十二个位次。见性了后，确确实实证着法身。
净土法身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心无碍啊！注意要知影，心无碍，境就无碍，伊两个一定是连着的。那是证到境无碍时阵，心当然也无碍了。这是啊，一定的道理。心是自性清净圆明体呀、境呢，是一念不觉，你如无明，对体就现象，这个相呢，就是境，相内面有这个现象，阿赖耶的境界相。有精神现象，阿赖耶的转相，转变的转，转相，嘛叫做见分。阿赖耶三分，这是见分。这个境界相就叫相分，这是阿赖耶的三世相。这是诸佛的净土，大乘教内面一般人甲号作是十宝庄严土，即是真实的，这是真正的，毋是假，真实的。佛下讲真讲假呢，有一个定义，这定义是甚物呢？凡是会变呢，都、就是假呀。未变的才是真的，是报土是未变啦、为什么未变呢？因为啊，伊也无分别，无执着啊。诸位知影，唯识所变啊，唯识所变，都是指这个第六、第七啊，第六识的分别。第七识的执着，啊，伊也能变。只有第八识甲前五识呢，伊啊，也是地着六七伫咧变。伊啊，家己无能力变啊，随着六七，就是随着分别执着咧变，也有处知影。但只要不分别、不执着，就袂变啦。倒一寡所在，伊会变呢，就法界变。四性法界内面有分别，无执着伊有分别，所以会变。伊变的幅度虽无大，六道内面变的这个幅度就大咯。大到咱无法度通想象，因为有分别啦，佮加上执着，执着比分别还佫较严重。有时发心有无有啊？无看到啊？咱看袂到啊？净土有无有啊？那么看未到啊？读了这篇文章，咱啊伫即地看到，如来的报身啊。这个所在如来
是讲见性，明心见性，拢会使甲称作如来。如来对性相讲的，所以如来比诸佛的意思也搁较明显。诸佛你都爱会晓看。看这个经的上下文，而且所在咱知影，这个所在讲的诸佛，真正是分证啊，即佛啦。可是有一款所在诸佛，也佫包括这个上师即佛，是法界内面的佛，是上师即佛。如果讲到观行即佛呢，范围就更较大了。观行即佛会使讲，功夫得力个，也拢是佛啦。啊，四行法界内面，连声闻拢会使称作佛，伊是啥物？伊是观行即佛啦。啊，六道凡夫无达到这个境界，六道凡夫是名利结婚，观行结，是伫净土，那是无问题。为什么？肯定得生净土。肯定会往生，人讲功夫成片啊。如果你其他法门未用呢？其他法门诶，只是啊，伫佛法内面正显根，因无办法超越六道啊。超越六道，就上师即佛啦。四行法界是上师即佛，功夫的浅深也各是有差别的。呀，咱伫这所在爱重视呢，如来报身啊，你见性了。伊所依净土，繁荣无碍啊！哎呀，都是心境繁荣，心是八心，境啊是不土，心境繁荣。无碍啊！啊，那我倒转来看咱现前这个世界，灾难真多啊！那灾难对对来呢？灾难上古报啊，古必有因。在那里，他化解不会啊？对这位化解，对因相化解啊！啊，咱无做这个因，所以咱呐就会化解。无化讲因果是真的，唔是假呀、啊？讲因果，但是佛法内面啊，常常伫咧讲。缘生啊，你看因缘故，伊啊，跟那讲一个缘，这来都有道理啊。那是讲因，但每一个人拢知影。一切众生不例外，
是法界的因，那拢总具足。唔，那是法界因。佛的华严顶面讲啊，真好。一切众生本来啊是佛，那为什么呢？你啊有佛性啊，你的自性，头一段讲的就是讲自性清净圆明体，这啥人拢有啊？这是一个啊。这个体无形象，体伫倒位呢？体无处不在啊，无时不在啊，就亲像虚空同款。诸位爱记得，伊毋是虚空，虚空嘛是这个体变现出来啊。啊，那用虚空做比如。体无处不在，体是一个佛法里面想想改，比如做大海，叫做性海，法性自性啊，性太大太大，无边际啊。咱中国古人讲的其大无畏啊，这是清醒，性是一个啊。要咱灭了本性，按怎灭呢？无原因啊。如果有原因，就是啊真呢，而不是假啊，真正灭了。无原因呢，这个迷不是真的啊。所以佛常常用比如来讲，这个迷境啊、迷执啊，叫梦幻泡影啊。用这四字来做比如，咱容易体会啊。观想来啊，一个听就明白。无需要解释，买了后就像在做梦同款。为什么做梦？无原因呢？当时做梦就在当下，无过去啊，现在未来。这是跟你讲真话啊，就是当下，当下一念迷，那呢就是凡夫；一念觉呢，凡夫就成佛了。众生成佛在迷悟之间呐、啊，这咱一定要创悟清楚、创明白。要咱学佛，有遮侪年了，这些道理。那像拢是明白咯，佛讲的咱拢听有咯，咱拢相信无怀疑啊。可是问题呢？问题是咱的境界转未过来，啊，转过来就成佛咯，什么问题拢解决咯，就是转未过来啊。为什么呢？放不下啊！他早张家大师跟我讲的，都、就是放不下啊！你看，好像你经常讲偌清楚，你只要把执着放下，烦恼三种啊，每一种里面拢是无量无边三种啊。你啊，只要放下一种，都有世出世间一切法未够执着。
六道轮回都无咯，啊，六道内面载了偌济，多灾多难呐，啊，你完全呐、解决咯。对六道内面这个梦啊，精神咯，六道无咯，无了什么物件现前呢？声闻法界现前啦，缘觉法界现前啦，也是一层一层的呀。六道无咯，现的是声闻法界阿罗汉啦。伊内面各个啊，拢嘛是大阿罗汉。呀、啊，咱知影阿罗汉六种神通拢具足啊，因无灾难啊。可是阿罗汉虽然你甲看执着无咯，伊也有执着习气。伫什么所在等呢？就在这个声闻法界去等啊！真正等落伊啊，就会生咯。就是啊，声闻法界无去咯，缘觉法界现前了，伊升一级咯。啊，人公辟支佛。一支佛，那是执着无咯，连执着习气都拢无啊。有什么？有分别啦、啊。伊那是把这个分别断了，对世俗世间一切法，绝对无分别的念头。伊也升级咯，四乘法界已经到第三级了，菩萨了。虽然啊是菩萨，有分别的习气，分别是真正断咯，习气也搁伫咧啊。啊，搁把这个习气拿断去。是不是登起了后啊？伊搁再升级了，伊升到佛啦，十法界内面的佛，十法界内面的佛，甲诸位讲，分别执着的习气拢无啊。可是啊，伊有起心动念吗？迄个时阵要断什么呢？爱不起心不动念，对于世俗世间一切法，不起心不动念，那就叫做破啊根本啊无明，正如来不心啦、啊，破一片无明，不心现前啦、啊。报心发心拢现前咯，十法界啊，无去咯，十法界是假啊。第二次的梦精神咯，十法界无去，出现的是什么呢？出现一真法界。以前法界无去咯，不变啦、啊。这内面的一切拢是永恒的，亲像西方极乐世界同款的啊，不变无变迁呐、啊。生到迄所在，真正叫无量寿啊，迄毋是假的。四乘法界内面的佛，寿命也阁是有量。到十宝庄严土，迄真正是无量寿啊！啊，世尊，伊净土经内面甲咱介绍，伊也有
四土三百九品。华严经内面甲咱介绍，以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、十地、定觉、妙觉，共四十二个位处，是啥物意思呢？咱啊学佛，一定要创好清楚，创明白。品味也好，级别也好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袂当讲是真，也袂当讲是假。为什么袂当讲是真的呢？注意想看卖，人真正放下起心动念，就平定咯。起心动念就不平定啊，你不起心不动念就平定咯。啊，平定呢，还是发性，是自性，哪会有差别呢？所以，梵高初祖菩萨、甲顶觉菩萨、甲究竟果觉，是不是平定？当然平定啦。啊，佛为什么佫讲遮尼侪阶级呢？这个所在怎样？该叫对倒个三星呢？无始无明，习气也无断啊！就甲十法界佛同款呀，十法界佛你甲看咧，分别就表断咯，分别的习气啊无断啊，可是咧。无明的习气是最难断啊，无遐容易啊。我伫经常甲咱讲啊，讲个啊是初出菩萨，拄拄啊证着。无心净着净土是不庄严土，都得啊净着。伫这个时阵，伊啊那是个无始无明的习气等清气咯，需要偌侪时间呢？需要三大阿僧祇劫。这个三大阿僧祇劫是对伊讲的，唔是对咱讲的。亚人必须。哎，正着是无庄严土迄天，佛则讲三大真基劫，你生究竟圆满的果啊，那是什么呢？无明习气断清气咯。顶觉菩萨要一品无断啊，是这个意思啊。所以佛法无别行，对初发心，咱现在发心学佛，对初发心到如来地，到究竟果觉，都是放下。所以我非常感激张家大师，我向伊老大人请教的时阵。伊无保留啊，真正，这件代志教我看破放下，看破是观，那现在学的六观呢，放下是头前学的五智啊，智是放下，观是看破，看破是明了。事实真相，这是观。要咱明了事实真相，咱哪只轻啊放下？
呀，现在世间灾难遮多，灾难对对来爱知影，难免失了自信啊。例如，有着人生的真相，一无所知啊。一个家己爱承认啊，毋承认是袂用的啊。现在咱就了解了，咱是啊，梦想分别执着啊，拢总的固执。啊，这就是标准的六道凡夫啊！啊，六道凡夫啊，咱若生伫现前即个社会，这一生当中，未个真深嘛？安怎讲未个真深呢？回头壳内底只有自私自利，这麻烦大咯。古早时阵的人，伊是人，当然伊也未啊，伊未啊是比咱较浅啊，毋免讲伤久诶。啊，咱就讲，啊，10年前啊，中国人讲假期啊。一假期啊，60年啊！啊，60年前，民国38年，今年98年，我来台湾，我咧想讲迄个时阵社会。迄个时阵，人心甲现在无共款啊。迄个时阵，人心善良啊，啊，有自私自利无？当然有，比现在轻啊。啊，人若想着家己，伊当时会想着别人。我拄着来到台湾，人地稀疏，但是无论行到倒一个庄脚的角落，身份人啊，当地居民，伊对我拢真照顾啊。这是对外面来的这人客啊，但阮无通食伊送食的福利啊，无通穿啊，真正伊送衫互你穿啊，无甲你当做外人来看待啊，啊，阮要去找一个朋友，毋知影路。伊会带阮去啊，现在要去倒位找？这60年啊，为什么呢？迄个时阵，虽然咱的祖先传统的教育已经淡掉了。可是也有一点啊影响力，真正也有一点啊影响力。啊，咱家己做人的时阵，无论伫什么款艰难困苦，拢会规规矩矩来做人。袂欺骗别人，绝对无占人便宜的念头。对人有礼貌，真正
有合作合作的精神啊。现在这个无得看了，所以现在人未甲比迄个时阵搁较深，未甲搁较深就会造孽啊。咱啊，中国的祖先常常讲，几千年前创造何为贵啊？一个社会会看到和谐的这个模样啊，现在咱看袂到和谐，一家人都袂好啊。有车袂好，伫迄个时阵，阮也毋捌听过讲啥物温书馆。这个名词拢是对外国出来，60年前的时候无听过有文书的啊。可是呢，这个60年来渐渐渐渐西化了，咱啊离开祖先的物件愈来愈远了。正宗的是贪嗔痴慢疑恶见，佛法里面讲的根本烦恼啊，做个恶业啊，是随着经济发展啊。大家拢买一滴去整理呀，也甲做人的道理、伦理、道德、因果，拢总甲放下了。只要有钱，什么拢会做啊！这不得了了。那是人生目的啊，都是为什么？人生目的都是为了赚钱啊。那我的这个世间是来为赚钱的不？噶全世界啊，拢合理啊，你拢赚到了。你死的时阵，一仙钱拢赚未起啊！啊，咱会伤心未？人死以后，还过来世啊！这桩代志，中国人伤心啊！中国人毋相信因果报应的人真少。但是现在啊，真多啊！伊60年前的时阵真少，所以起心动念，拢会想到因果报应。善有善果，恶有恶报啊！袂用你啊！无良心的去害人啊！60年前，咱一般饮食，你会食到真正的气味啊！青菜确实是。有新鲜的气味，现在无咯。现在看讲菜，看比较早生较大，比较早生较好，好看，但是无味啊，味变咯。
伊将鲜米可口的即个味无去咯。我嘛是差不多将近，一假期无食肉，我食素食58年啊，过2年就是一假期了。所以我想象当中，现在即个肉的这气味，甲较早肯定是无共款。我捌问过黄老师的夫人彭淑妙，老师已经过身了。老师过身，我常常会去甲看，去甲帮助，我照顾伊老大人啊。有一天，我问到这个问题，我讲寺庙啊，你好好想看卖，恁啊现在吃的这个肉食，这个鸡啊、鱼啊、肉，甲咱拄拄啊来到台湾的时阵，气味有共款无？伊也听了后真认真啊。大概想了5分钟，5分钟无讲话。5分钟过了后，甲我讲，真正是无共款。为什么？60年前，无什么饲鸡场、饲鸭场，无的啊，也有一寡鸡啊、鸭，拢是农民啊，因家己饲的。饲伫倒位咧，拢是饲外口啊。所以啊，即个家畜，伊真正活泼啦。放去外面，伊家己去找食。现在咧，现在是集体来饲，拢饲伫即个笼仔内啊。亲像即个鸡啊，对鸡仔仔孵出来了后，就像自家共款，就毋捌落去涂骹咯。伊伫拢伫人啊来咧饲，饲大只就抬去卖咯。重心啊，打金啊，像家老共款。你讲迄是什么心情啊？最后互人抬诶时阵，迄种诶，即个怨气，迄个肉干嘛会当食咧？绝对是袂当去甲伊比啊！亲像庄脚，拢嘛是伫外口诶啊，即个是无别通比诶，这真诶啊！青菜诶时阵无农药啊，无化肥啊，这民俗拢无得听着啊！现在农作物啊，拢是啊用。农药啊，化肥啊，所以青菜这味拢无去咯。肉丝的这个味嘛是无去咯，那无，奇奇怪怪这病病毒，拢产生啊，对到来。哦，您所讲鼻对口入啊，你食诶物件拢有毒啊。无量寿经，咱读无量寿经，饮苦食毒，那像佛，就是对咱即个时代人咧讲诶啊。灾难呢？是全球性的，为什么呢？全球的人啊，拢在作业啊，
咱台湾是咧学外国，啊，甲即个外国，即是精神诶方式，拢总学转来。咱较早咧饲诶即个时阵，方式完全无共款咯。生产是快速咯，钱也是赚较多咯，可是品质下降咯。而且什么呢？而且是非常非常的无健康啊！这些道理，你细心去观察，拢明白啊。实际啊，做个太重了。这种马食，现在是大江都有肉通吃。六十年以前无啊，只有过年过节。厝内才有几个炒的菜啊！阮细汉时阵，我十岁离开故乡，我记得真清楚。阮住伫农村的啊，住伫庄卡，庄卡伫咧卖肉，一个月只一摆尔。平常无咧太低诶，大刚啊有肉通食是虾米时阵过年啊？大概有一礼拜啊，到十天，大刚拢有。一年就是迄段时期啊，平常哪有啊？啊，因为迄个时阵无冰箱啊，啊无遮个设备啊。所以这些菜啊，青菜啊，我用易保存啊，也派去啊。所以农村那边的生活，青菜真少，真简单。而且分量总是差一点嘛，为什么？拢总叫你吃完啊，无剩的菜啊，无够呢？无够厝内有这个生的菜啊，有生的咸菜，无够的时阵，得咸菜来补充啊。厝内拢有生这个咸菜啊，生活非常的简朴啊，非常健康啊，真正是健康长寿啊！无现在这款的奇奇怪怪的病啊，嘛真少听讲过什么灾难，真正是有当时啊发生，哪有现在这尼啊接的？在咱一个刷一个，一个刷一个，惊是什么呢？一摆比一摆严重，有可能，真有可能啊！什么原因呢？咱只看人，伊咧想的是什么？伊念的是什么？伊咧讲的是什么？伊做的也是什么？你只要向在细心去甲观察，你就了解了。如果起心动念是自私自利，那自私自利也个损人利己啊！啊，做生意拢无在害命啊！个你落地啊，钱啊，赚够啊了，即个来，这是无财啊。
我买物件内底有毒啊！你食落对健康有损害，这就害你的命咯。唔免讲别项，咱食素的人，你讲这个青菜有真正当个农药化肥？我听菜农在咧讲，伊种的这个菜啊，因家己无要食。伊惊中毒啊！伊袂好别人啊！啊，因家己要食的菜啊，是另外去种的，迄一部分无化肥啊，无农药，因家己要食。你甲看卖，哪会使存这种心呢？哪会当做这种代志呢？这叫做什么呢？这就叫做损人啊，利己，无在害民啊！存这款心。大家做这款代志，伊敢会有好报呢？台湾是海岛啊，在伫这个海岛啊，渔业一定也真发达。这是古早人讲的啊。挖山吃山，挖海就吃海啊！可是呢，古早伫山顶打蜡，未去打死这些小动物，为什么伊还阁睡觉？已经发怕啦！啊，那要打什么？要打迄老的啊！寿命就要到的啊，这是人族的心嘛。海边河边去抓鱼，所以要鱼啊绝对给放掉，鱼啊会生长啊。这是什么慈悲心嘛？啊，咱要吃就无办法啦，袂当无杀生啊，但是绝对爱该啊留一个后代。人啊，唔通啊，想捌，想捌，这个细尾鱼啊，都拢会甲浮起来咯，所以人啊，空爱较大个。你看较早个人，伊有一份仁慈的心，有一份不忍人的心，现在无咯。啊！伫古早，这个拍蜡啊，拍着小野兽，人会甲你骂，袂原谅你啊！你这人太残忍了。啊！现在人这个念头观念无咯，给他观变咯。啊，咱知影，咱韩国人知影，一切动物拢有灵性啊！你那是讲真正相信六道轮回，人死咯，真可能会一世人去精神倒去咯，无鬼地甲精神这三木道啊！啊，咱人人心。来生也过会当得到人心，你至少都哎呀，修到这个基本的道德啊。中国人所讲的我想啊，是仁义礼智信。仁那是仁慈啊，仁爱啊，想到家己嘛，会去想到别人。这叫人啊，只想家己，无顾别人的死活，这人啊不人啊。你对人道的资格啊就失去了，你啊来生未当得到人心。啊，义呢？
伊啊，是你做代志，哎，人家物合情、合理、合法，这个伊啊。无下人情，然后同情心，然后怜悯心。然后不怜人之心，看到小动物不忍心去伤害伊啊，这是俗语啊。啊，人甲人当中有礼啊，礼真重要啊。免讲逐工斗阵就会使，免咯，真重要啊。所以较早家庭是大家庭，啊，咱中国人至少一般拢是三代同堂，现在有外国人咯，三代同堂也真少咯。比如无要甲爸母大，毋甲爸母大是甚物？孝道就无咯。孝是做人的大根大本啊，然后佛法是师道啊，师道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。你看咱净宗，就学依句的净业三福啊。第一句话，孝养父母。第二句，奉事师长，啊，咱对佛菩萨尊敬，可是佛菩萨教咱，你爱甲尊敬父母排在第一，不孝父母，你讲我信佛菩萨、敬佛菩萨，那是假呀，毋是真呀。啊，佛法讲智慧，叫你尽量较莫用感情啊，感情会造业啊。啊，偶像背后是信用，人甲人之间一定要讲信用，绝对啊，袂使欺骗人。这是中国自古以来做人基本的道德观念。你一生做会到，你来生不失人心呐、啊。啊，现在用这标准，你去找有几人做会到啊？这是基本的，一个发扬光大，才有孝悌忠信礼义廉耻，你来扶贫。这十二字是道德啊，违背伦理道德，灾难就会来了。佛经上甲人讲，现在人因为自然灾害，水灾、火灾、洪灾、地震、瘟疫，对出来，佛甲人讲啊。贪嗔痴慢疑，恶见对起来啊！所以佛家者会拢称为根本烦恼。咱现在
是不是无咯？现在拢是十恶啊！十恶造作，若是无限度来讲，大灾大难就现前啦。啊，我今仔日看到一个报道，可能现在真侪同学拢知影，日本的科学家武切最近日本有一个真大的地震，8级以上啊！因用科学的方法测出来，当因素，我哋经常讲的不平啊，人不平就生万分。革命才会灾难，这种革命，我哋经常讲真多咯。拢是业力干掉呀！化解灾难的方法是断恶修善。咱若真正会当遵照祖宗的教诲，佛菩萨的教导，咱祖先教咱的。爱学习伦理，伦理是人跟人的关系啊，也是道啊。啊，爸囝的关系，夫妇的关系，君臣的关系，兄弟的关系，朋友的关系。这个关系里面是有啊，亲爱啊，有和睦啊，有合作合作啊。啊，我们的社会都是天下一家，一家人啊。中国自古以来所谓四海之内皆朋友呀，刚才讲的四海就是啊，咱今仔讲的全国。啊，扩展到外面就是全世界。地主规律讲的，凡是人皆四海。如果咱有这款的心量，灾难就会无咯。所以化解灾难，第一个因素无旁就是爱。佛法讲的慈悲，观世音菩萨为什么会救苦救难？无旁就是啊，大慈大悲啊。大慈大悲用现在话来讲，无条件的仁爱，爱人就袂去害人啊，爱人你会帮助人，你会成全人，所以日本冈本博士十几年来做实验，做水实验，伊得到一个终极的答案，伊讲啊，整个宇宙啊，整个宇宙可能核心啊，都是啊，一个爱的啊。这十几年的实验，爱甲感谢、感恩，最啊
演出来这个结晶上盖水。伊家只个想法甲我讲，我甲伊讲，你这想法啊是正确个啊，确确实实啊是安尼生啊。咱中国的几千年前啊，祖先甲咱讲的这个五伦啊，五伦第一个，父子有亲。这个亲是什么亲爱啊？中国几千年，道德教育的核心，都是用这个。所以中国人的教育，教什么呢？教你相亲相爱。毕竟这个亲爱是天性。教育的第一个目标，这个亲爱如何会保持着一生拢未变更？这是教育的第一个目标啊！教育的第一个目标是要把这个爱啊发扬光大啊，爱兄弟、爱家族、爱邻里乡党、爱社会、爱国家、爱全人类。发扬光大啊！你就知影讲，中国五千年来教什么？爱的教育啊！咱冷静甲观察，全世界啊，四大古文明。迄三个拢无去咯，只剩中国啊？为什么呢？中国人啊，生团爱的教育啊，爱永远袂衰啊，永远袂褪色啊，万古长存啊！现在咱甲祖先的物件断掉。叫外国人，那就错了。咱的文化真正就会产生危机啊！会伫即代去毁灭去呢？如果伫即代毁灭，咱啊即代人对不起祖先，那都是民族的罪人啊！中国，咱有理由相信，真正是一个大家族。汉族，咱看到这个古早古老的百家姓，四百外个姓呀，我常常在讲。这四百外个姓，是一家人啊！这个祖先传落来，这个祖先就是，伏羲、神农、黄帝。伊若是一家人，最早是伏羲，神农是伏羲的后裔，黄帝是神农的后裔。迄个时阵无文字，无记载，传说，咱有理由相信，黄帝迄个时阵发明了文字，有文字记载，一直。到现在，代代啊相传，
咱伫家谱内面就会看到。尧舜禹汤，文武周武公，无论你诶，即个祖先是倒一个，佮向顶面去对一个啊，一家人啊，一个祖先的后代啊，所以袂当无相亲相爱。啊！如果咱互相拜帖，你就想看卖，咱祖先心内会偌艰苦诶。共一个祖先生诶，即后代，到以后彼此袂和，逐工咧吵闹，祖先诶心敢会当安呢？敢愿意看到即款诶？这是人动初心，心动初理呀、啊。佛法不离世间法啦，佛教导咱十善业道啊，佛教导咱三归五戒啊。咱是佛弟子，若讲遮个拢袂当遵守，这是假也毋是真呢？真学佛，迄著爱认真去做。咱爱有弟子规无？爱有啊？为甚物？弟子规内面所讲诶是孝亲尊师啊。佛教导咱诶头一句话啊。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。咱要安怎去落实《弟子规》？就是落实啊，《弟子规》就是咧教导咱日常生活当中安怎来去啊孝顺父母，安怎来去奉事师长啊？是伊，毋是你啊。《太上感应篇》是因果教育，教咱什么？教咱趋吉避凶啊！灾难是凶灾啊！咱要安怎才会当闪过这个灾难呢？当然，最好会当化解这灾难，有办法化解不？有啊，什么方法？好卡了呢？一切法从心想生啊！佮甲咱讲，外面环境境随心转啊！你相信无？现在人真多唔相信即句话，讲什么？讲无下科学啊！现在人相信科学，科学家佫甲咱讲呢。现在啊，科学的发展，如果佫继续不断继续发展落去，大概50年后，科学会甲地球毁灭。这话毋是我讲的，科学家讲的。较早，黄道密先生甲我讲，科学是中性的，无甚物善恶，看甚物人咧用，善利用，会甲咱带来。真多便利，
如果不善的人咧用，伊也就会带来灾难啦。伊也是一个工具啊，都爱看什么人咧用。咱啊，现在东方人，古圣先贤的物件淡掉了，西方人宗教教育也淡掉了。完全走向功利，这不得了了。人生到这世间来，那是唯一的目的，就是自利。自利会当伤害别人。这不得了了！最大的伤害就是发生战争啊，战争什么？掠夺了。这代是真正麻烦呐。所以。那种莲香，李炳南老技师往生，往生的前一天，家己的身边的同学讲，世界乱了，诸佛菩萨、神仙下凡都未当救啊！阮的同学讲，现在只有一条路，死路，念佛求生净土。除这条路以外，无第二条路通行。李老师最后的遗言啊！这句话是真的，不是假啊！咱除了自度以外，也都要有慈悲心，帮助有缘的人。什么是有缘的人？一定信，也理解，也依教奉行。灾难来了，毋免惊，我有好所在通去呀。灾难来的时阵也会往生，这是真的，毋是假呀。所以断恶修善念佛比什么都较重要。帮助别人化解灾难，一句佛号，功德不可思议啊！乾隆时阵，朱焚灌顶法师甲咱讲的，伊这个话写伫《观经笛记》这个注解是伊做的。我咧讲《观无量寿佛经》，参考伊诶注解啊。伊讲，业当诶罪业，一切佛诶经法、忏法，拢未当消诶罪业。到最后，还有一项会当化解。这项是什么呢？就是阿弥陀佛这六字方名，南无阿弥陀佛。
会帮助你化解啊。这个话不是随便讲的啊。以后咱经论读书的咯，咱知影古代也高经大德，因甲咱解释明白咯。隋唐时代是中国佛教的黄金时代啊。古经、古书太侪咯，做家在家学佛的开悟的正果，比比皆是啊。啊，这个大德，在咱心目当中，我想起拢是诸佛菩萨请愿再来啊，毋是凡夫啊。因若为着要教导后世，诶，众生所以因做会啊，研究讨论，释迦牟尼佛一生讲经说法49年。所讲的这个经典的内面，都是佛经最有代表性的，都是佛经第一。这大德啊，因拢肯定《华严经》第一。所以，尊《华严经》就是根本法轮，其他一切经是华严灌输，华严的基修啊。那像这张大手，华严是根是本，其他一切经教啊，拢是基基修修。难相信啊！莲蓬东壁先生教我的时阵，也特别介绍《华严经》。伊也是一个哲学家，伊教我介绍这部经是佛经概论啊，就是佛经哲学概论，用这个名词甲《华严经》介绍给我。而且特别说明，这个经评啊真好，有啊原本的理论啊，有精密的方法，后面也搁带着表演，全世界啊，哲学书内面找无这个第二种啊，后面53参啊，现在53参是表演的啊。演出来互咱看，伊讲这是佛经哲学的特色啊，大表演呢。因这个大德搁再追求，这华严第一啦，用。华严内面过来去找啊，华严到最后是安怎圆满呢？
文殊普贤，带领着这个化众世界，四十一位法身大士，求生极乐世界。这个确实也是不得了啦！华严最后圆满是伫西方极乐世界，这就测出来咯。讲西方极乐世界是倒一部经，无量寿经啊！华严啊，到最后归无量寿，无量寿第一啦。这也太明显了，咱拢看到了，真正一点也无假。你看现在同住五十三参，第一参的先知识是得分 BQ 啊，得分 BQ 修什么法门？修八九三昧啊。专念阿弥陀佛，求生极乐世界。你看看头一个啊，头一个咱中国人讲的先立为主啊，以表法啊，第一个啊重要。最后一位啊，第五十三，普贤菩萨，十大愿王都归极乐。你看看五十三参，一个头一个尾。念佛往生啊，确定了，华严最后是归无量寿，所以无量寿经变作第一了。啊，咱现在用的这本啊，是下年纪老技师会这本，会得个真好。日本的内面分作四十八品，啊，这个经既然是第一经，四十八品内面多一品啊，算第一的。这个也唔免咱去操心，古代的老就讲咯，四十八愿啦，四十八愿是阿弥陀佛讲的。这个摩尼佛给咱转述了，真正是说理不中啊！四十八愿第一啦、啊，四十八愿来对四十八条，都是愿是第一，搁切啊！这嘛是祖师大德因公认的第十八愿，十八愿是什么呢？你命中时，十念必生。这个意思讲什么呢？南无阿弥陀佛，这六字第一啦。啊，你是咱才知影，为什么这句六字洪名？什么业障？都是业障最重的，一切经教拢未当消的。即句阿弥陀佛的消，咱对这所在明白了，深信不疑啊！即句阿弥陀佛代表全部的大藏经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所说的一切经，未超过啊这个佛号啊。所以这佛号展开，你看。归纳起来都是一句佛号，展开来都是啊四十八愿，四十八愿展开，就是无量寿经；无量寿经展开呢，就是华严经；华严展开是一切经。这才弄清楚咯。观地法师讲这话有依据的啊，不是随便讲的啊。
是啊，对啊，不是讲净土的人家己夸家己呀、啊，不是这意思。这是当时各个宗派诶，开山的祖师，大家共同肯定。为什么这句佛号有这么大的威力呢？你若毋知影，你就未相信。你看这个啊，祖师大德伫隋唐时代甲咱做表演，就是讲知影现在佛法色迷咯，真侪人毋相信咯，连出家对即个都拢会怀疑。这袂当毋知影呀！啊，咱伫今仔日遮大诶灾难时阵，咱就知影了。即句佛号有路用。尤其是大灾难来诶时阵，若是讲领导内面有麻烦啦、啊，微信内面嘛是有麻烦。我对这件代志相信，是我初学佛的时阵，朱敬州老居士甲我讲的。代志啊，毋是假啊。伫民国，还未当过民国的初年，清朝末年，朱老居士十几岁时阵，大概是。15、16岁啊，至少是15、16岁，或者是17、18岁。伫这年龄的时阵，伊啊是浙江温州的人。迄个时阵呢，伊对于这鬼神也无讲真相信啊。可是咧，伊真正看到这代志咯，伊看到代志真多啊。阮初下课的时阵，这老技术伊大我39岁，伊是做父辈了，把我当作是小朋友啊。常常讲这故事给我听，这故事拢总是伊亲身经历的。伊的故乡有一个孤林。中古了后咧，一般拢嘛是去做官，做县市长，做官啦。这个古人，伊是独生囝，真啊孝顺父母。中古了后，无去做官，伫厝内伺候父母啊，半工半读，住伫农村内面。伊啊，住在这田庄，甲朱老技术田庄是无远，两三里路无远啊。这位古人中昼咧困觉，做一个梦，这个梦非常逼真啊。伊啊，听着门口有人咧敲门。伊就起来，实际上咧做梦啊，去开门，看到一个人，牵一只马，手里系一张批，批顶面写是伊个名，一个问讲你是毋是？伊讲我是，伊讲阮大将军，要请你去一抓。伊马上就警觉着了，伊讲我一生甲官场内面的人无往来啊，我毋捌你啊，你是毋是送毋着咯？共名共姓人有啊，你送毋着咯？
这来人伊讲咯，既然命里是共款，你就骑一抓就好咯，啊，就请伊上马了。伊啊，骑上马了后，感觉到即只马毋是伫涂骹咧走，是伫空中咧飞啊。无偌久来到一个所在，是一个宫殿，真侪人伫遐伫咧讲来讲去咧谈论，若像有啥物大事伫要发生，伊就甲人探听，即、这个大将军是啥人啊？人家讲伊是岳飞啊，伊就听讲岳飞，伊就惊着咯，伊讲啊，我就会死咯。岳飞是宋朝的人啊。哎，袂用哩啊！阮兜要老爸老母啊，牵手，抑个少年啊，要囡仔，阿咩那用？你绝对袂用哩啊！等一个时阵拍鼓了，将军升殿了，岳飞升殿，要有建议啊！哎，就受苦。哎，我无办法啦，替你这个，你替你办事。哎，岳飞啊，就甲伊讲啊。啊，阮一摆咧讨论啊，这啊，金兵战争也无袂记哩啊，要去讨伐这个金兵，甲伊讲，请伊来担任秘书的工作，请伊来。可是你现在啊，会使转去啊，啊。阮出兵大概是伫六个月了后，到迄个时阵，我就阁派人去接你啊，去接你啊，你转去啊，去处理后事。伊啊，一个想，伊对岳飞啊真心善呢，反正人拢得死啊，死了后会当甲岳飞做一个干部嘛，是感觉真光荣啊，啊，所以啊，伊就同意咯。看到岳飞啊，伊就同意咯。啊，等来了后，这精神也是接伊迄个人啊，送伊等来呀。啊，等来了后，伊就精神咯，真正就惊，就个梦中的代志，甲伊爸母讲。啊，伊爸母讲做梦啊，哪会使当真呢？伊讲这梦无共款咯，太逼真咯。无共款啊，所以也是都爱做准备啊！啊，伫半年当中，将厝内代志拢安排好了。啊，到家有约的迄天，日子到了，伊啊通知伊的亲戚朋友，啊，大家来施行。伊啊要来去了，伊要死了，也无破病，好好一个人，个少年。朱老先生啊，迄个时阵伊嘛是真少年，听到这款代志咧，伊嘛走去看老练，该在真军啊，也拢是同乡啊，伊嘛去参加啊，亲妈去甲看卖，啊，一看伊摆的一款宴席啊，亲戚朋友真多，食饭食完了后，伊甲大家讲啊，时间差不多到了。伊啊，家己就入去这个房间，就倒伫梦床咧。无偌久啊，伊就甲伊老爸讲，伊讲啊，接我的人伫门口咯，我已经看到了。啊，伊老爸真正无欢喜啊，咧发脾气，我只有这个后生尔，绝对袂使互伊去啊。啊，最后伊这个后生呀，劝伊老爸讲，人生拢爱死的啊，死了后啊，会当追随这个民族英雄啊，岳飞啊，这是一个好代志啊。那么安怎甲伊斗，也袂当斗这鬼啊，无办法甲鬼斗啊，也是互我来去啦。啊，伊老爸听了后咧，好啊，一声好咧，伊断开了。真正就走去了。这些朱老甲我讲的，伊亲眼看到呀。过经过半年，
就是辛亥革命，武昌起义，啊，这时间拄好是半年。完成宣布退位，所以朱老技师一个想讲，人间也未叮当啊，鬼啊已经大成叮当了。你看啊，非率领的军队已经是咧甲满清政府啊，因迄个啊祖宗啊鬼道咧拍战咯，大概已经甲因赶走去咯。清朝宣布退位啊，这个代志是啊亲目所看到的，看到的这个代志真多啊，不是一摆代志啊。伊讲也是唔相信，伊按怎会相信呢？一直到抗战的期间，伊咧做这个四川西康两省的税务局的局长。啊，伊是有财经的。迄个时阵做官也真艰苦啊，甲平民的同款啦，无车，暗时啊，甲朋友咧拍牌，拍个半暝，啊，才散场回去咯。啊，回去是咧惊路啊。迄个时阵虽然讲有路灯，路灯袂光啊。光度真细啊，大概拢是四十七光的细粒电球啊。啊，行回去啊，大概嘛会差不多将近一小时，啊，半暝嘛，应该是一两点钟咯。伊啊，回去的时阵啊，头前有一个人，伊也袂咧在意，看伫头前有一个人啊，行真久咯，伊讲应该行差不多将近半点钟。伊忽然感觉个，而且唔对咯，头前是一个查某诶，一个查某人半暝来，但讲一个人伫外面咧行路咧，啊，伊一个想诶时阵啊，门框都藏起来了，啊，详细一看，这个查某顶半身无下身，啊，就知影讲拄着鬼咯，这个惊咧，啊，这个人就无去咯，无看到咯，伊一个亲目看到呀，伊讲我对这时阵才相信真正有鬼啊。我已看到啊，伊啊合佛咧，伊讲迄个鬼可能是观世音菩萨变出来啊，啊，引诱伊去合佛，伊若无亲眼看到，伊唔相信啊。连伊个老丈人，伊个丈人啊是姜太炎先生啊，啊嘛是民国初年的大儒啊，学术界真正出名。呀，把做这个东阿大帝判官做一个话个，暗时就去东阿大帝也去上班，日时啊，这个回来，甲阴曹地府的代志啊，常常讲互因听，伊听着半信半疑，啊，伫重庆亲目看到这件代志，伊完全相信了。我迄个时阵合婚，常常甲伊啊斗阵，伊常常讲这个故事，讲真多啊，真正有唔是假啊！啊，咱世间有动乱呢，鬼神拢生乱。你看辛亥这个代志就真清楚咯。啊，可见呢，甲鬼啊伫咧轨道啊。为什么呢？亲恨心嘛，真重啊！报仇雪耻的心真重，也无离开轨道啊！啊，好了后才明白这道理。啊，念念也是要苦读金兵啊，迄个时候金兵就是完成啊。啊，对这所在，咱才会意识到灾难超多佛书重要。现在咱净宗提倡超多佛书，拢总用三时黑念，三时黑念
是中风禅师，伊老大人编的啊，编个真好。内面的开始，确确实实面容亮丽啊，伊是用念佛的方法。啊，所以三世一念是对咱净宗提倡以来，现在的全世界流行啊。咱伫灵界内面得到一啊信息，就是啊，鬼神啊特别的欢喜。特别是伫有这种大灾难的时阵，全球性的灾难，那么伫全球提倡对净宗学会开始。如果下手无够，无遮侪较发气的，那要安怎？恭恭敬敬的，将三时下念一本呢，恭恭敬敬甲念一遍，微向好，在。在咱死亡的降临，阿弥陀佛。如果有时间，伊啊每一段三时，内面拢有念佛号，念佛号一部分，咱啊念。108声，就是这个念珠一关，安尼就好。时间若较多，咱念三关、念七关拢好。最少咱拢爱念108声，念完了后做回向啊，照着这本啊。啊，去念啊！中观禅师三昧念的一本，或者是有对佛法有修行的，对依归真实的一个人，带咱到底念，当然。上好啊，是照着这个依归，咱认真的来做一段佛事。我也捌拄着，有人甲我讲，灾难太严重了，灾难的时间太长了。我原先啊有意思做护国释灾法会，49天，每天一顿三时下念，上午上无量寿经，下午做三时下念，也唔过有人甲我讲，伊讲啊，49天无够啊。我讲为什么呢？灾难时期太长咯。我讲灾难大概有偌久的时间，至少3年啊。那边怎呢？伊讲你是不是当做107？107就是100天的，都好是2年啊。伊讲安尼，这产生效果，安尼好啊，难得啦。所以咧，咱都真正发起了一个107，就是107，我讲现在发挥。我找五道法师，我讲五道法师啊，你发一个大心，
一百天，伊做主发下乡，一天都毋通离开啊！现在啊，这个法会还未做完，伊是伫山东敬魂，还到金山寺做这个法会。今年外了，啊，我想台湾，台湾啊，即摆五行啊，五行法师转来。我甲伊参详看卖，看伊是毋是发这个大心，伫台湾做一个霸气发挥，就是啊七八天的这个发挥啊，上午上无量寿经，中午上供，下午就是三时下念。消灾啊，免难啊！每一个所在，咱大家拢在做，咱都守家己厝内。如果无这个发挥伫厝内，摕到这本啊，念诵也同款。哎，真做啊！诸多度他，诸利利他。啊，咱今仔日学着梦境还原观，对哦，这个、感应这代志完全明了咯，完全通达咯。过来这大德，这显地些，甲咱讲的拢是啊真的，无欺骗咱的啊。啊，咱用真诚的心。用清净心，用平等心，用慈悲心，认真地去做。希望大灾难会化水，小灾难会当啊化解。也咱确确实实会体会到经典内面所讲的这理论、事实、真相。就是讲灾难现前，不怨天，不由人啊。咱的祖先常常甲咱讲，应有不得，反求诸己啊。灾难怎来？业力干掉呀。将来业力当然是强业，强业来对付我的一分。我伫这个灾区，我就有一分啊。如果我若无这份的讲，肯定袂伫这个灾区。灾难的时阵，你袂伫咧啊，你离开了。那是啊，你无啊。如果你有这个强业来讲，走到倒位拢走袂去。这嘛是啊，真的啊。人无所谓，以有米毒，莫归前丁啊。唔免惊，爱知影讲要按怎来转啦、啊，将这个业啊，甲转过来，甲不善的这个业化解，就是断恶修仙，这功累德比什么都较重要。用什么方法，经教内面啊，所讲的，咱理解。咱来依教奉行，那就对了。今仔日时间到了，咱就学习到这地。